这次我将迎来全新的一次挑战，我准备登入一个湖心岛，在不带任何吃的、任何工具的情况下，在上面生存10天。我们马上到地方了。经过了1夜的漫长等待，我的捕鱼陷阱应该有收获了。去看一下。我去，什么情况？这个水这么深的吗？怎么会这样呢？这个水确实没有涨。昨天晚上浪太大了，把它给拍平掉了。哎呀，要不要这样啊？我吃啥呀？生活还得继续啊，换一种方式搞鱼吧。还是现实一点吧，做点瓶子捕鱼器。陷阱做好了，现在还要取一点树枝，穿过瓶子，让它更好的固定在水里面。放到火里面烤一烤，让它变得更尖锐，更好插进去。放点石头进去，免得它在水底飘来飘去的。放上点蚯蚓，都放好了。傍晚的时候看一下。今天应该能吃上鱼了吧？哎呀，差不多4个小时过去了，天都快黑了。去检查一下捕鱼装置吧。哦，第一个就没有哎。不急，前面还有4个。诶，又没有吗？哎，有个虾，出来！啊，这太小了吧？不过也是一块肉啊。没有，干干净净的这个。哇，好大一条鱼呀！哎，太大了这条！哇啊，看看这条鱼啊，多漂亮！哇！哦，我的天呐！最后一个陷阱了，看一下。咦，又有一条鱼哎！不过这条鱼要小一点。哇，这不是一条菜板鱼吗？按菜板鱼来说，这种个头算是比较大的了。啊，收获蛮不错，今天可以炖过鱼汤吃了。哇，哈哈！
哇！哇！这2条鱼感觉吃不够，明天要多弄些捕鱼装置才行，多抓些，吃得饱饱的。啊，这个味道太棒了，真的，鲜甜鲜甜，特别好。